在这儿流浪了好多天了、啊？七八天了、啊，是吧？就是啊，我听他们给我说，说了，哎呀，我这不行了，路都走不动了。那下雨他也在外头了。乖啊，儿子，儿子，哎呀，听话，儿子，哎呀，好乖啊！我给他做测试，时效全文都给他做一下，现在就是个乖乖呀。基地好多狗狗呀，看见大藏獒来了都在狂叫。好乖哦，以后有自己的家啦。